一首《10年刀比篇》送给所有的朋友，希望你们能够喜欢。来吧，走曲儿啊！我也不知道我咋的了，就是闹心啊。我愿用我这一生换你10年天真无邪。整整10年了，这一年的8月17号，你会去接小哥回家吗？道尽天下帝王陵，碑上刻了几人名？这一世的生死行，那能否再见到天明？西北角的灯已灭，墓碑上滴三滴血，在笔记的第三页，我只画了这一轮月。张起灵是谁的名？这条路他怎会停？100年的路难行，我用这10年换真情。青铜门我的心生别，再换你10年无邪。这10年我的生死劫，谁能解开这道结？长白山上白雪飘，这一杯我对谁邀？白雪堆了万丈高，他终于等到乐今朝。再换你一声小哥，也不知再对谁说。漫天繁星这么多，你是流星第几颗？麒麟下我的阎王绕，飞雪飘我的月光照。没有尽头的墓道，也没有尽头的年少。难道这就是个命？今生早已心注定，生来就是你天真本性，也是人间一面镜。你拿着一半鬼玺，10年后，如果你还记得我，就来打开这道门，接我回家。给你这一半鬼玺，心中早已泪如雨。现在好想投下比我的人间真情还剩几。踏遍千山万水，我寻尽大江南北。10年后你若成给我，再守10年不悔。那么多年的年少，都没等到你想要。当时的你一直在笑，没说你会怎么到。几个10年我都愿等，双手一半鬼玺捧。我用10年不情选愿换你一个背影。愚人一生望大海，古今多少的十载。其生命我怎能改？长生药向何处买？黑金古刀手中握，断所有今生错。如今已是10年过，你可曾记得你承诺？蛇眉同于第几条，也没动我心丝毫。我一直在向外逃，说却没逃出这人潮。世世代代一座坟，撼不动的青铜门。10年后你若成婚，我血手你一人。OK， 感谢大家收听，希望多多点赞、转发，什么评论666。10年后，8月17号，我希望你来。接我回家，接我回家。OK。